佛在《十善业道经》里面教导我们，昼夜常念，思维观察善法，这个善法是一贯到上面去的，昼夜没有间断的，常念善法，你的心善；思维善法，你的思想善。观察善法，你的行为善，昼夜都不可以间断。更要紧的是，决定不容许有毫分不善夹杂，我们才能成为一个真正的善人。这样自然就能够断一切恶，就能够成就一切善。有这么一个基础，现在人讲条件，再有这么个条件，你要是念佛求生净土，你决定得生。为什么呢？西方世界都是诸上善人聚会一处。我们心行不善，一天纵然念十万声佛号、20万声佛号，也不能往生。你要问为什么？西方极乐世界都是诸上善人，你不善，你怎么能去？念佛也不能去。如果你要说，这个说法净土经里头没说啊，那你错了，净土经早就说过，那你自己太大意了。净土经在哪里说过呢？观无量寿佛经，你们看看经上所讲的，唯提惜妇人，造了家庭国家的变故，一人心灰，这个生了一个求生净土的念头，向释迦牟尼佛请教，怎样才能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？世尊在没有给他讲方法之前，先给他说净业三福。净业三福里面头一条，孝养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慈心不杀，修十善业。头一条啊，这一条就是世尊讲的十善业道经。所以你没有善心、善念、善行，那怎么行啊？具足十善业道往生，品位还不高呢，凡圣同居土。如果再能够学习第二福，受持三规，具足众戒，不犯威仪，你可以生方便有余土。再能够发大心，把第三条也都做到了，发菩提心，深信因果，读诵大乘，劝进行者，你就能够生十报庄严土。佛说这三条啊，是三世诸佛敬业正因，这两句话说明了三世过去、现在、未来一切诸佛修菩萨道成佛了。他凭什么成佛的？
就是凭这三条。这个三条要做不到，无论修学哪个法门都不能成就。净土法门是特别法门，叫一心道啊。一心道这个三条有一条就行了，你就能往生了，这叫一心道。不是这一条都没有，那叫义啊，不是这个意思啊。是比其他法门容易，其他法门通通要具足三条才能成就。净宗法门只要具足一条就能成就，就能往生。所以念佛往生瑞相很好的同学们，有些人来告诉我他还没有受皈依，没有受皈依不要紧，他前面那一条有了，他能够孝顺父母，尊敬师长，他有慈悲心，他有善心善行就行，念佛就能往生，他有这一条，所以他不一定要皈依。我们读这些经论要细心的，不能粗心大意啊！知道往生哪些条件必须要具足啊，我们在这一生当中应当如何来学习啊？搞清楚、搞明白了，才晓得修学其他宗教的也能成就啊。不管学什么宗教，只要他能够心善、念头善、行为善，临命终时遇到善知识劝他念佛求生净土，他能够接受啊，他决定得生。你们想想有没有道理？